好，我们接着看下一句话。下一句话说 ，They could be 就把刚才这句话这个模仿句，这模仿句这个讲完之后，咱们切一下后面那句话里面有错啊。好，下面咱们来看下一句话。下一句话说 ，They could be saved so much misery and expense if they chose to live in a city where they rightly belong。咱们看这句话的语法成分的分析。首先上来来了一个这个主句，那么 by answer 是主句，后面 if 当然是条件状语从句。主句是说他们就是那些住在乡下的人呢 ，could be saved so much misery and expense， 他们可能被免于这么多的痛苦和开销。为什么用 could 而不用 can 呢？这是与事实相反的。他们现在住在了农村，如果他们住在城里的话，这是一个与事实相反的，与现在事实相反的虚拟器。if 从句中可以用一般固定式，所以这个地方 if they chose 没有用 choose， 用 chose 还是 choose 一般固定式。主句中呢，主句中可以用 would、should、could、might 情态动词加动词原形，这是标准的虚拟器啊。他们可以被免于 save somebody something， 可以表示使某人免于一个倒霉的事，这个搭配咱们一会儿会说啊。他们可以免于如此多的痛苦和开销，如果他们选择这个 chose 也是虚拟器的这个 if 从句虚拟器啊。如果他们住在城里面，什么城里面呢？后面这个 where 是嵌套在条件状语从句内部的一个定语从句，修饰这个 the city 这个城市，什么城市？ they rightly belong， 他们本来就属于的这个城市。这个 rightly 在这可以翻译成理所应当的，当然的 for a good reason。这个为什么用 where 而不用 which 呢？因为大家注意后面这个 belong 是个不及物动词，它要加宾语的话必须用 belong to， 所以这个词不及物，它后面就不少宾语了。那么这个句子还有主语，有主语也不少宾语，在这就需要一个地点状语，所以用 where。 如果你把 belong 换成 belong to， 那后面就少宾语了，那前面就 which 就好了， which the writer belong to。 但是呢，我们不用 which 更好一些，因为这个用 which the writer belong to 就啰嗦了嘛，你还加个介词 to 就没必要了啊，用 where 就好，更简洁一些。简洁是什么写作追求的目标之一。好，咱们先看看这个 save 这个搭配。 save somebody something 或 save somebody doing something， 使某人免于某事或使某人免于做某事啊，这个就省得做这个事了，而且后面这事一般是我们不想做的麻烦的这么一个事啊。这个我们看例子。 if you lend me some money it will save me a trip to the bank， 如果你借我点钱就省得我跑趟银行了嘛。 save me a trip，后面跟 something， 省得我再跑趟银行了，不用麻烦了。对，回头我路过银行， 我取出钱再还给你呗，先借我点钱，省得我跑一趟了。后面加 doing 也行，我们看这个例子。 If you tell her the news it will save me calling her， 特别简单啊。如果你要是告诉她这个消息，就省得我再给她打电话了，你要告诉她就省得我打电话了。 save me calling her， save somebody doing something 也行，只不过本句中呢用的是被动，他们可以被免于这么多的痛苦和开销，痛苦就天天在路上折腾嘛，舟车劳顿。另外呢，还有开销嘛，就是你路上汽油钱，你通过高速背不住还花钱呢，这个钱就都省了。后面说 ，if they chose to live in a city， 如果他们选择住在城里边，什么城里 ？Where they rightly belong， 本来就属于的城里。这个 rightly 翻译成理所应当的、理所当然的，它是个副词，翻译成 for a good reason， 出于好的原因，就理所应当的嘛，就应该这样嘛。完全正当啊。咱们看一些例子。 It was a vicious foul and the referee rightly removed him from the game。 这个 foul 可以表示比赛中的犯规， vicious 叫恶性的、恶意的、邪恶的，这是个恶意犯规。 referee 咱们说就裁判，这个裁判理所应当的把他从比赛中罚下场了， remove 把他弄下去了，对吧？ game 在这不是游戏，而是比赛的意思。理所应当，这么做是对的吗？这个恶意犯规吗？罚下是对的。再看 ，A lot of people around here were furious and rightly so。我们经常用的这个搭配叫 rightly so， 叫做理所应当是这样的，理所应当这样是哪样呢？就相当于前面那个 furious 呗。那么这里的人们都非常气愤，并且这是完全正当的，理所应当应该很生气。这个事儿碰到谁都生气。这个 around here 是个英式英语用法，在美式英语咱们知道一般用 around here， 把 around 加个字母 a， around 好一些。 furious 是暴怒的、狂怒的，理所应当这样，这种事非常让人气愤，大家生气是应该的。本文中呢，本来就应该属于城里面，你就住在城里面吗？ where the right does belong， 我们说了你要非要用关系代词的话，之后后面再加 to， which
they rightly belong to. 但这么写呢就啰嗦了，还不如干脆 where， 因为你 which 后面还在加介词嘛，就麻烦了、啊、好，咱们复述一下这句话。他们可以被免于这么多的痛苦开销，如果他们选择住在他们本来就应该属于的城里。他们可以被免于，注意用 could 虚拟器。那咱们复述一遍， They could be saved so much misery and expense， 再加 if 从句， if they 一般规则是 chose to live in a city， 在后面再加定语从句 where they rightly belong。 再来一遍，从头开始啊。 They could be saved so much misery and expense if they chose to live in a city where they rightly belong。 造个句子，咱们类似造个句子。他们可以省去诸多的痛苦不便和无尽的怀旧之情，如果他们选择住在他们本应该属于的那个国度。哎，这边有些词汇啊，痛苦依然可以用本文中的 misery 当不可数名词来用。那不便呢，用 inconvenience， 这个可数不可数都行。我们为了并列一块，也当不可数名词来用就好了。无尽的叫 endless， 没有尽头的。怀旧之情总是想着以前故国的美好。怀旧可以用 nostalgia 这样词啊，也是表示怀旧。我们读一下这个词 ，nostalgia， 怀旧之情。如果他们选择，他们住在本应就属于的那个国度。国度咱们用 land 这个词比 country 要更正式一些。这 land 一般用在文言的书面语，像诗歌呀、文学作品里面的国度，就类似于那国度比较正式。注意用虚拟器，为什么？他们没有住在本国吗？他跑外国办移民了，对吧？来，我们看这句话可以怎么说？先说他们本来可以被省略，被省去这个东西。来，我们来复述一遍 ：they， 注意虚拟器 could be saved so much 痛苦 misery 不便 inconvenience and endless nostalgia if they chose to live in the land， 再加定语从句背一遍 ，where they rightly belong。这个句式结构特别轻巧，用的定语这个包括定语从句很简洁，包括虚拟器用的恰如其分，而且 be saved 后面加宾语也用的非常非常非常正确啊。我们再来一遍，你看那复述一遍啊。They could be saved so much misery, inconvenience， 这个词叫不便，可以当可数或不可数都行。我们为了都跟 so much 搭配呢，就当不可数名词来用了。我们再读一下这次 inconvenience， and endless nostalgia。不尽的怀旧之情，如果怎么样 ？If they chose to live in the land， 这个 land 不是土地，是国度了。Where they rightly belong， 他本来就是中国人吗？你偏选择住在外国，那弄了很多痛苦不便和思乡怀旧之情。如果住在中国的话，这东西可能就都没有了。好，整个的剧情又特别的这个写出来很自信，而且保证是正确的啊。41课第一段，我们跟老师就看到这里。下面我们来看第二段。第二段开始呢，作者就隶属了城市生活的种种方便和快捷啊。他说 ，If you can do without the few pastoral pleasures of the country, you will find the city can provide you with the best that life has to offer。咱们先看看这个比较复杂的句子的语法成分的分析啊。首先，前两行逗号之前的当然是这个 if 从句引导的一个条件状语从句了。如果你没有那些很少的那些什么所谓田园生活的乐趣也行的话。这个 do without something 是固定搭配，叫没有什么什么也行，不用它也可以。这个结构一会儿在词汇中会讲啊，一会儿咱们会分析。主干结构句的主句其实就三个字 ，you will find， 你可能会发现，这白言词是主句。然后 the city 一直到句末这个斜体字，整个这个斜体字是宾语从句，可以看作省略了连词 that， you will find that 那个连词被去掉了。那么城市可以给你提供最好的东西，什么最好的东西呢？这个 that 画横线的部分当然是定语从句，修饰前面这个 the best that life has to offer， 生活能给你的最好的东西城市都能给你提供。这个一般用最高级，如果先行词出现最高级，一般我们冠词代词 that， 而一般不用 which 了。那么另外呢 provide 这个搭配有两个搭配，第一个叫 provide somebody with something， 第二个搭配叫 provide something for somebody。 这里面选用 provide somebody with something 这个结构，是因为人太短了，就一个代词 you，而事物很长，名词短语还挂着定语从句，太长了，所以用这个搭配避免头重脚轻。好，我们先看第一个，就是重要的搭配 do without。 这个 do without something 可以翻译成没有什么什么也行，不用什么什么也可以，不非得用这个东西，没有它也行，不用它也可以。
比如说 ，If you need my car, I can do without it today. 如果你需要我的车的话，我今天不用也行，给你用了。哎，我自己不用车，我自己腿儿走，我坐公交车也行，不用它也行。哎，再看否定句 ，She can do without candy. 怎么翻译呢？这个女孩子没有糖果可不行，她离不开糖果，没有她可不行。否定句了 ，candy 表示糖果，不可数名词就好了。当然，我们说没有什么也行，还可以用其他的一些短语可以替换，比如说 go without something, manage without something， 意思完全一样。上面例子都可以替换，就不要翻译成做、走和经营管理，跟这个都没关系了，直接翻译成没有什么是也行 ，do without, go without, manage without 都可以，这就可以替换，就没有什么什么也可以。如果你没有那些很少的农村生活的田园乐趣也行的话，就是你说在第一段里说的什么低声鸡啼啊，初升的太阳在农场在树梢闪烁，没有这个也行的话，你就可以发现城市可以给你提供生活可以提供最好的东西。刚才我们说 provide 搭配有两个 ，provide somebody with something 还 provide something for somebody， 两个搭配都对，意思没有太大区别。但本文中明显第一个好一些，为什么呢？本文中人太短了，就个 you。事物呢 ，the best 后面加定语从句太长了，用第一个搭配避免头重脚轻，用第二个呢就头重脚轻了。所以这个选择我们的写作也得注意。好，你会发现城市能给你提供生活能给你的最美好的东西。下面就列举了城市生物的美好，有什么美好的东西呢？哎，一一来说。首先 ，you never have to travel miles to see your friends， 你从来也不用呢这个往返好几英里，这个走好几英里的路去看望你的朋友。城市嘛，城区比较小嘛，坐几个公交车马上就到了，对吧？它并不像农村嘛，它面积比较广大，可能得走很远的路去看望朋友。在城市里这个方便，这个是非常短的一个句子。为什么呢？因为相邻句子都很长。你看刚才的第一句话是个复合句，这第二句来个短句，第三句下面必然又出现长句，长短句结合。第三句话说 ，They invariably live nearby and are always available for an informal chat or an evening's entertainment。这个就相对有比较长一些了。他们怎么样 ？They invariably， 咱们以前说过，就相当 always 总是。他们总是呢住在附近。这个 nearby 老师说了，当副词来用，表示在附近。可以换成 they invariably live in the neighborhood or in the vicinity， 也可以表示在附近。这个结构咱们讲过，把中心词再读一下 ：neighborhood、vicinity。都可以表示附近地区，当然这 neighborhood neighbor 这用的是美式拼写，英式呢就把 neighbor 或者 neighbor b o r 或者 b o u r 就可以了，搭配是完全一样的啊。他们总是住在附近，而且呢 are always available for informal chat， 总是有时间呢，我们朋友之间聊聊天聚会，不正式的一个聊天，就是聊闲天了，一块聊聊天总是很开心啊。Available 在这儿不是可得到的、可买到的，在这儿有空的，固定搭配，人做主义的话就有空的、有时间的。这个搭配叫 be available for something 或者 be available to do something， 有时间做某事，有时间既可以用 for something， 也能说 to do 也行。这个 available 在这可以翻译成 free， 也可以用 be free for something 或 be free to do something， 有空有时间。注意 available 在这人做主语，得翻译成有空有时间，不是可得到的。我们同样看一些简单例子。My professor is always available for a conversation with his students， 或者说 My professor is always available to talk with his students， 这个划横线的部分能替换。我的教授呢总是有时间有空跟学生来交流，他愿意这跟大家来交流。那有时间有空 be available for 或者 to do 都行啊。本文中是有空，有空来一个这个聊闲天，可以这么说啊。那如果表示没空没时间呢，有好多表达，比如说Be busy， 表示忙碌没时间。Be not available， I'm not available this evening， 今天晚上我没空没时间，可以这么说。或 be tied up， be tied up 字面意思被完全绑住了，就有事情有事这个缠身嘛。Be tied up 缠身没空，对，这可以这么说。或者还有一个比较正式表达 ，have a previous engagement， 或者说 have a prior engagement， 我有事情另有安排。就没法跟您在一块儿再做这事了，就另有安排，有一个提前的一个事情，就另有安排。这个在拒绝别人的时候用这表达比较庄重，叫 be 啊，叫 have a previous 或 a prior engagement。咱 prior 生词中讲了，实际上更早的，那别人跟我有约啊，我有另有安排，今天我没空了，对吧？比如说看例子
I appreciate your kind invitation, but I have a previous engagement. 我非常感激您非常出于好心的邀请，但是可惜我另有安排，提前有别的事情占据着时间，我去不了了。或者说 I have a prior engagement， 这个在回绝别人时非常的客气啊，非常郑重。这是没空没时间可以这么说啊。好，再回到剧中。那么可以做一个不正式的一个聊天 chat， 就聊闲天，有的时候也可以用 chit chat 都行，就聊天了，聊闲天，没有什么特殊的庄重的事。我们再读一下 chat chit chat， 这个都行，就聊闲天。Or evening's entertainment， 或者晚上的一块去娱乐，去什么跳舞啊，去唱歌，去娱乐。后面说了，那在农村呢就不方便呢。Some of my acquaintances in the country come up to town once or twice a year to visit the theater as a special treat。那么 acquaintance， 咱们以前就早说过了，这个表示熟人啊，熟人。我的几个熟人呢，在农村的熟人，每年呢大概得进城那么一到两次。来呢，来看戏，对他们来说这是个难得的乐事的，说明这娱乐方式少不方便。这个 come up to town， 上城里来，这个 up 跟中文有异曲同工之妙。咱们说上城里去，到乡下去，你上山下乡嘛，它一个上一个下，这个 up 并不是往天上走啊，城市并不是在天上，而是到更重要的地方去。这个 down 呢，可以表示到次要的地方去，城市比农村要更重要一些。发洪水了，现在保护城市嘛。Go up to the city， 那我们 up to town， 那 town 可以当不可数名词来用，怎么说过？如果到这个城的 city 是可数的 ，to go up to the city， 到乡下去 ，go down to the country， 这个 down 并不是往地下走，而到次重要的地方去。这 up 和 down 有这个意思，就更重要和次重要有这个意思。同样呢，还可以表示南北，那这个指南北也行。比如 they walk up north。他们北上了 ，They walk down south。他们南下了，这也是表示南和北，也不是正上正下，用它也行。甚至河流的上游和下游也能用 down up 和 down。上游用 up。They sailed up the river。他们沿着河坐船，是逆流而上，往河流上游走。Down 着往下游 ，They sailed down the river。他们坐船沿河流逆流而下，顺流而下。你看这个重要。次重要 up 和 down， 对吧？北和南 up 和 down， 上游和下游 up 和 down， 就所以这个 up down 未必是直上直下的关系，这时候都可以用。本文中用的是第一个，到更重要的地方去，那进城，上城里去。Once or twice a year， 一年呢有那么一两次。To visit the theater，visit theater 就是 go to theater， 去看戏的意思。然后 as a special treat， 作为一个难得的乐事。这个 treat 注意这个注意翻译啊，生词中有，咱们看看它详细的解释。什么叫 treat 呢？叫一个难得的乐事，令人非常开心的一个好事，难得的一个乐事。这个 treat 呢，搭配有两种，第一个就直接用 be 动词 be a real treat 或者 be a great treat， 是一件难得的非常开心的事，用 real 或 great 可以进一步加强语气，是一件难得的乐事。咱们看一个例子 ：When we were kids, a trip to the beach。Was a real treat。当我们还是小孩子的时候，到海边去玩是一个难得的乐事，特别开心。小孩子高兴去大海边玩，在沙滩上跑步，跑来跑去捡贝壳，在大海浪中玩，这是一个难得的乐事。When we were kids, the trip to a trip to the beach was a real treat。哪一个说 was a great treat， 都可以。那么再看一个例子 ，Her son's visits are a great treat。For her， 他的儿子的造访对他来说是一个巨大的乐事。可能老太太一个人呢在家里住着，但儿子呢有的时候呢工作不忙的来看望他，对他来说是非常的开心的，难得的巨大的一个乐事，叫 be a great treat， 都可以这么来说。那么第二个搭配就本文中的作为一件难得的乐事 ，as a special treat， 这是固定搭配，作为一个难得的乐事。我们同样看例子。We took the kids to the zoo as a special treat， 跟本文中一样的，我们带着孩子们到动物园去玩，作为一个难得的一个乐事，作为难得。平时呢，孩子们特别上学的忙，我们平时总加班，终于呢，我们都有时间带他们去动物园玩，作为一个难得的乐事。本文中也是说明嘛，娱乐少嘛，进城一次，一年只有一两次，当然是个难得的乐事 ，as a special treat。好，我们说
For them, this is a major operation which involves considerable planning. 这句子比较简单、啊、对他们来说，这是一个重大的行动。后面加定语从句，这需要大量精心的规划。这看戏并不是个轻松的事，是个重大行动、啊、For them, this is a major operation. 这个 major 表示重大的、重要的。Major here means important 或 significant， 重要的、重大的。它的反义词呢？反义词跟 minor 拼写都类似 ，M-I-N-O-R minor 就是不重要的 ，unimportant， 或者咱们用 trivial 或 insignificant 都可以表示这微不足道的、不太重要的。啊、我们先读一下重大的 major， 那么不重要的、微不足道的 minor，trivial 相当于 unimportant 或 insignificant。important 反义词加 un，significant 反义词加 in， 这没办法，把它背下来就好了，这没办法、啊、这是不重要的。后面 operation 注意翻译，这个 operation 不见得是手术、啊、在这是行动、工作、活动，这个意思在32课咱们讲过。 operation 这里 means work, activity 或者 action， 工作、活动或者行动，在这是重大行动，而不要翻成大手术，他们不用动手术、嗯、这个咱们复习32课的第一行，就150页课文第一行。 The salvage operation had been a complete failure，这次打捞沉船的工作或者行动是一个彻底的失败，工作或行动不是手术、啊、还有我们说的 rescue operation 叫营救工作、营救行动，还有 relief operation 叫救济工作、救济行动，咱们以前讲过 relief 叫痛苦的缓解、啊、还像 clean up operation 叫大扫除、大扫除、啊、总之它表示工作、活动、行动、啊、而且你们需要呢这个大量的规划 which involves considerable planning， 这个其实相当于并列句，And it involves considerable planning. Involve 是包含进来、卷入进来吗？会牵涉进来吗？对，它需要大量的精细的规划。但这么写就啰嗦了，因为你加连词 and 还是加 it， 这个 it 就是前面那个重大行动。所以呢，上一句话上一个相邻的这个小半句，它后面末尾的情况就是下一句话中的一个成分，咱们用定语从句 which 就好了。咱们来背一下这句话，对他们来说这是重大行动，需要大量精细的规划 ，considerable 大量的、很多的 planning。那 involves 呢涉及到会牵涉到这个东西，我们大声来背一下啊。对他们来说这是个重大行动， For them this is a major operation which involves considerable planning， 再来一遍， For them this is a major operation which involves considerable planning。 咱们说一个句子吧，出国留学是一个重大的行动，需要精心的大量的规划。这个行动需要规划吗？我们干脆用 wish 就好了，对吧？复述一遍，出国留学叫 study abroad， 到外国去学习。但 study 做主语可能 studying 动名词就好了，对吧？ Studying abroad is a major operation which involves considerable planning. Yay! 出国留学 studying abroad， 注意不要读 studying 啊 ，study 后面再加 ing studying ing 这么一个声音，我们再读一下 studying 而不是 studying、啊、studying abroad is a major operation which involves considerable planning， 需要大量清晰的规划就好了，对，好。后面进一步来说，他说就算进城看戏他们也看不安稳，为什么呢？ As the play draws to its close they wonder whether they will ever catch the last train home。 当这 S 引导的是时间状语从句、啊、当这个戏剧将结束的时候，后面主句呢他们就担心是他们想知道他们是否能赶上回家的车，后面 they wonder 后面的 weather 引导当然是 wonder 的宾语从句，他们想知道是否能赶上最后回家那班火车。这个里面有个习语咱们看一看，就 draw to its close， 其实来自于 draw to a close， 叫临近结束的时候，这个 close 是结束，咱们可以用 draw to an end临近结束，或 draw to a conclusion 都可以表示临近结束。这个 draw 慢慢拉过来了，朝着方向拽过来了，就慢慢接近这个地方。但注意 draw a conclusion 如果没有这个 to， 那 draw a conclusion 是得出结论了，但 draw to a conclusion 是临近结束的时候。那本文中有是这部戏剧的结束，所以没有用 a 而用 its close， 这个戏的临近戏的结束，用属格 its 是可以的。如果结束了呢？结束了，把 draw to 换成 come to 就行了。大家还记得吗？ come to a close
come to an end 或 come to a conclusion， 在这都可以表示这个东西、它已经结束了，都可以。但本文中是临近，用这个搭配对的、他们想知道是不是能赶上回家的火车，就是看戏也看不安稳，快结束的时候呢也不放心、The city dweller never experienced anxieties of this sort， 但是作者说城市人呢却从来没有经历过这种事，这种焦虑。这个 dweller 表示住在某个地方的人，它来自动词 dwell， 把后面 er 去掉， dwell 是居住，本来就是书面语， dweller 也是文言的一个搭配，住在某个地方的人，甚至住在某个地方的动物都行。我们来大声读一下 dweller， dweller， 城市人 city dweller， 我们把它背下来就行了。前面加定冠词的，这依然不是特指，而是类指。你也可以用 city dwellers 也行。我们说单数名词前加 the， 单数名词前加 a 或者 an， 或者 干脆用复数名词都能表示类别。城市人 never experienced 从未经历过 anxiety 焦虑 of this sort 这种类型的焦虑。名词后面叫 of this sort， of this kind， of that sort， of that kind， 就这种类型的某个东西。 I can't approve of things of this sort， 这种事我不能同意。 Approve 就同意了，这种事我不能同意。当然也可以把它类别放在前面， this sort， that sort， this kind， that kind of 什么什么也行。但我们说了，如果把这个种类的词放在前面，这名词放在后面，这个名词一般是怎么样，一般就不用复述了，当不合属名词来用，前面也不要加冠词，后面也不用复述，这个表达最正式。还有说这句话，我不同意这种事儿。 I can't approve of this sort of thing， this sort of thing， 但倒过来 things of this sort， 这又是老知的复习。本文中用的是 of this sort， 前面 anxieties 用复述是对的。为什么呢？ The latest exhibitions, films or plays are only a short bus ride away。 Latest 不能翻成最晚的，在这翻成最新的，最新的展览、电影和戏剧。 film 在美国一般叫胶卷，是不可数名词、电影在美国一般 movie， M-O-V-I-E， movie， 这一看是个英联邦国家背景的人写的、还有呢，戏剧怎么样呢？总是坐公共汽车很快就能到了， be only a short bus ride away， 这个 ride 叫车程的意思，公共汽车坐几站地就到了， be only a short bus ride away 叫很短的公共汽车的车程。类似的还有 be only a stone's throw away， 仅仅一箭之遥，大家还记得吗？我们以前说过表示很近可以怎么说、扔一块石头的距离， only a stone's throw 在这儿当时当名词来用，对。还有呢， be within walking distance 叫走着可以到，在路走路可以到达的范围之内，走着可以到，很近，对。 be within driving distance 开车可以到，这个地方通车，开车就可以到，对。Be within commuting distance， 坐车往返很方便。Commute 表示乘车，坐车往返，就公交、地铁这种往返很方便。这是表示路途不远一些表达。本文中是坐车很快就可以到了。